欢迎来到我们的不科学不理性实验室时间。为什么叫不科学呢？因为我们现场的环境还有用的仪器呢，可能并不是专门为了测隔音所设计的，所以所有数据呢都仅供参考。另外，不理性就是我是主讲者，我说了算啊。不是啊，因为我会带入一些我自己的一些评论，好供各位参考。好，首先呢，我们就先使用所谓的分贝计，好，可以测量就是现在的现场噪音。另外呢，我们还准备一个噪音产生器。它这种东西呢会产生很大的噪音，然后呢就可以就是我们可以用来做实验使用。好吵哦。好，我们就要开始我们的实验时间。我们现在已经开启我们的噪音产生器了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就是基本噪音大概90分贝左右。究竟1号选手 Keystone 隔音板有没有实际效果呢？我隔。OK， 我们可以看到它大概呢就是隔了20 dB 左右，虽然不如它实验室数据呢提供的40 dB， 但是毕竟我们现场的环境可能会由周边去反射回来，所以能够隔到20 dB 算是相当不错的效果。我们又开启我们噪音产生器，现在呢基本噪音一样在90 dB 左右。那我们的2号选手 Keystone 吸音板到底有没有隔音效果呢？我隔。可以看得到，我们 Keystone 吸音板几乎没有隔音效果，所以千万不要再用吸音板来做隔音了。现在基本噪音呢，一样是90 dB。我们现在试试看3号选手 Keystone 吸音泡棉有没有隔音效果呢？我隔。所以可以看到，所有只要是吸音系列的，其实隔音效果都不怎么样。接下来我们一样把基本噪音设定在90 dB 左右。我们一些奇怪的材质，比如说废纸箱，有没有隔音效果呢？我隔。其实废纸箱的隔音效果跟我们的隔音板差不多。可是你看这外形，你会把家里贴满这个吗？又不是要搞到公园里面去睡纸箱的感觉，对不对？所以说。虽然效果好，但是不采用。我们一样把噪音设在90 dB 左右。那我们试试看塑胶瓦楞板到底有没有办法隔音呢？我隔我自己，效果其实不错。虽然效果不错，但是我相信各位也不会在家里贴满塑胶瓦楞板或是居民的立牌哈，所以一样不采用。最后是我们同事的友情赞助，我们试试看这个布偶到底有没有隔音效果呢？其实你会发现隔音效果并没有到很好。很多人会想说，我家里是不是用棉被或者是把墙壁贴满玩偶？不会吧？其实呢，真的效果并不是很好，所以我们并不推荐如此做。